今天继续吃户外虎皮辣椒。叔叔阿姨们好，哥哥姐姐们好，给我姑姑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谢谢叔叔阿姨们和哥哥姐姐们。咸鱼，好辣！姑姑不喜欢吃，再给你吃。一会儿再吃，这个真的超级辣。过来。你看妈妈不给这点吃了，你不能给这吃了，你吃不吃我这个？你看不了，我拿这饭。姑姑我喜欢吃番茄。这腊八蒜、排骨。